两抹多一条，两抹多一条，不管同行怎么骂老爹啊，今天这个钢丝洗抹抹布呢，老爹呢就卖两抹多一条。咱们的哥哥姐姐啊，不要再去拍别家 9.9 发30条的钢丝洗抹抹布了，现在呢厂家自己卷自己，直接给咱卷到了 8.8， 给咱发30条。另外老爹还能刮一张两块钱的优惠券啊，咱哥哥姐姐一定记得领券去下单啊，直接是 6.8 给咱发30条钢丝洗抹抹布。哥哥姐姐叔叔阿姨啊，不要再用传统的那个钢丝球去刷锅刷碗了，坚硬刮手掉碎屑啊，而且呢还有划痕，非常的不安全。咱现在呢可以换成咱家的款银丝抹布啊，它呢非常的柔软，而且呢不抽丝不断丝啊，四周呢还有一个包边的设计，特别安全，特别好用。像咱平常清洗个餐具了，清洗个厨房用去了，清洗个瓜果蔬菜了，咱擦个灶台了，擦个油烟机了，都是不在话下。并且呢咱家的款银丝抹布啊，不会说像那个钢丝球一样会藏污纳垢有异味啊，咱家的款银丝抹布呢使用之后，咱稍微拿清水一冲洗啊，就特别干净，不会说存在藏污纳垢有异味的情况。现在呢厂家都已经卷到了 8.8 给咱发30条，另外老弟还有两块钱的佣金补贴给你们啊，咱领券去下单，直接是 6.8 给咱发30条钢丝洗抹抹布。厂家控价之后呢，优惠券随时关闭，趁着这活动咱赶紧去楼单啊，点开下方链接看一下老弟的券还有没有，如果是 6.8 给咱发30条的话，咱赶紧去安排。